你有没有留意过那样一个人，当所有人都开始慌了神，比如计划突然中断，指责迎面而来，或者一切都偏离了你的预期，他却能保持一种安静的不慌不忙的节奏，不急不躁，不颤不抖，就像风暴中心那个异常平静的空白地带。你一定好奇过，他的内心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是天生如此，还是他学会了某种我们还不曾了解的思考方式？为什么有些人能在混乱中稳稳站住，而我们有时候会被情绪推着走，被念头压得喘不过气？其实那种在风中依然能稳住的能力，并不是什么特殊天赋，也不是感情的缺失，它更像一种大脑的体操场。而且好消息是，这套动作任何人都可以学，从你听到这句话的这一刻就可以开始。如果你也希望在未来的任何风暴里拥有这份安静的力量，请记得点赞并订阅这个频道，每一次订阅都是你为自己内心种下的一颗很小的定心丸。好，我们回到那个问题，那些总能保持稳定的人，他们大脑的运作方式和我们到底有什么不同？我们可能以为他们是没情绪的人，但真相恰恰相反，他们能感受到的可能比你还多还强烈。真正让他们不一样的地方，不是情绪的有无，而是一套完全不同的思维习惯。而且这套习惯不是幸运儿才有的特权，它就像练肌肉一样，可以被我们每个人慢慢训练出来。那么先从最底层的那一个习惯说起。第一个习惯是他们懂得区分反应和回应。反应和回应听起来很像，但本质上是两种完全不同的东西。反应是自动的，是大脑预设好的程序。有人骂你，你立刻火往上撞；犯了错，你马上想躲起来；遇到危机，你本能的恐慌。这些都是大脑里的杏仁核在瞬间拉响的警报，跟你的意志几乎没什么关系。它就像一台自动贩卖机，硬币投进去，饮料就一定会掉下来，刺激进来情绪就自动弹出去，你根本来不及想，身体已经替你做出了动作。而回应则完全不同，回应是在刺激和反应之间硬生生切进去的一个暂停键，你会停一下，看一看眼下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想想自己有哪些选择，然后挑出此刻对自己最有利的那一个方式。它不是自动的，它是主动的选择。打个比方，反应像自动贩卖机，回应则像一家安静的厨房。订单来了，主厨不会直接把食材扔进锅里，他会先看食材新不新鲜，想一想今天客人是谁，再决定用什么做法，什么时候下锅。同样的食材，因为加入了思考和选择，出来的味道就完全不一样了。那些情绪稳定的人，大脑就是这样运作的。我给你一个很具体的生活场景，开会上主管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一份报告不太客气地放在你面前，声音大到隔壁都能听见。他指出了你某个你确实没做好的地方。绝大多数人会怎么样？脸一下子红了，心跳加速，声音发抖，脑子可能一片空白，然后要么本能的辩解，要么低头不说话，这就是反应。但那个情绪稳定的人呢，同样被当众指出问题，他的表情可能几乎没有变化，他会安静地看一眼报告，然后用所有人都能听到的平稳的声音说：了解了，我会针对这个部分仔细修改，明天下午之前给您一个更新版，干脆利落，不卑不亢，秘密就在这里。那个人不是不会有不舒服的感觉，他绝对会有，但他在那股不舒服的情绪和自己要做出的回应之间留出了一个空间。他感受着那股情绪，却没有被他推着走。这就像你隔着玻璃窗看外面下大雨，你完全能感受到雨的猛烈和潮湿，但你的衣服是干的，你没有被淋湿，这就是回应。那短短几秒钟的间隔，就是一个人情绪成熟度的分水岭。那么这个能力要怎么练习？可以从今天就开始。下一次当你听到一句让你很不舒服的话，你的那股火气刚要上来，
不要马上把话顶回去，先做一个最简单的动作，深呼吸一次就3秒钟。在这3秒里问自己一个问题：我现在做什么样的回应对我自己是最有利的？你会发现光是这个动作，你的冲动反应就已经减少了一大半。好，到这里我们看到了第一个层面的不同，从自动反应切换到主动回应，但这还只是一个开始。那些真正在情绪上很稳定的人，他们的大脑还有一个更内在的习惯。第二个习惯是他们能从外部观察自己的情绪。你想想看，我们大多数人是怎样体验情绪的？我们是沉浸在情绪里面的。当我们愤怒的时候，我们觉得自己就是愤怒本身；当我们悲伤的时候，我们觉得自己就是那滩烂泥。情绪和自己的边界是模糊的，粘在一起的。愤怒控制了我的身体，悲伤占据了我全部的意识，我被情绪吞没了。但那些情绪稳定的人不一样，他们同样感受着愤怒，感受着悲伤，但他们会把情绪和自己分离开来。心理学上把这种能力叫做自我观察，你可以简单的理解成，在你的内心深处慢慢养出一个不说话的安静室友，他什么都不做，只是看着你。他就像坐在电影院最后一排，看着荧幕上正在发脾气的那个你，他默默地观察着你此刻的心跳、肌肉的紧绷、脑海里翻滚的念头。为了让这个感觉更具体，我们来打个比方，一般人看电影会完全沉浸到剧情里，主角遇险他跟着紧张，主角被背叛他跟着气愤，2个小时下来感觉像是自己经历了那一切。但那个情绪稳定的人看电影时，他在体验剧情的同时，心里还有另外一个声音在说，有意思，我现在感觉到我的心跳在加快，我的手掌在出汗，原来这个情节会触发我这样的反应。同样在看电影，一个人的体验是被动的，被剧情吞掉；另一个人的体验是主动的，在感受和观察，在想象一个更扎心的实际案例。你辛辛苦苦准备了好几个月的项目，今天宣布失败了，所有努力，所有熬过的夜都泡汤了。这时候一般人的脑子里会涌出什么？可能会是我是个废物，我什么都做不好，一切都完了。情绪、念头、自我评价全部搅成了一锅粥。但那个情绪稳定的人，在同样被挫败感击中时，他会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我感受到了很强烈的挫败感，胸口有点闷，脑子好像也转不太动。这种情绪大概会持续1-2天吧，没关系，让他在这里待一会儿就好。他就像在观察一场路过的暴雨一样，观察自己的情绪。你感受到这个区别了吗？一个人被淹在了情绪里，另一个人却像是坐在岸边，看着河水涨起来又退下去，谁恢复得更快？显然是后者。这里有一个核心关键，我不是叫你不要感受情绪，恰恰相反，你要好好的感受它，但目标是不被它卷走。不要把情绪当成你的敌人，试图去压抑它、对抗它。你要把它当成一份数据，一份关于你自己的资料。我的身体在面对批评时原来会有这样的反应，有意思。我的大脑在预演未来时会编出这种故事。发现了，当你开始像一个安静的观察者一样看待你的情绪时，一个神奇的现象会发生，情绪的强度会慢慢减弱。因为情绪这个东西很特别，当你沉浸在它里面时，它会变得更强，但当你观察它时，它会变弱。就像一个小孩子闹脾气在地上打滚，如果父母也跟着慌了，又哄又摔，孩子会越闹越凶。但如果父母就平静地站在那里看着不说话，孩子自己哭累了，觉得没意思了，反而就安静下来了。你的大脑也是一样，当情绪风暴来的时候，不要挣扎，不要对抗，就静静地坐在那里看着它。风暴来了大概几个小时后，它自己会过去。怎么练习这个能力？最简单的方法是从今天开始每天只问自己3次，我现在感受到的是什么情绪，然后帮它取个名字，
不是含糊地说我心情不好，而是精确的命名。这是烦躁，这是不安，这是羞耻，这是无力。就在你命名的那个瞬间，那个观察者就已经诞生了。你已经从情绪的奴隶变成了情绪的观察员。好，现在我们知道了情绪稳定的人不会沉入情绪，而是会观察情绪。但光观察还不够，真正能让他们在焦虑中站稳的还有下一个习惯。第3个习惯是他们能很清晰地区分想法和事实。这个能力真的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大部分人终其一生都活在自己的想法里，却以为那就是事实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你的主管皱着眉头从你办公室门口走过，看都没看你一眼，你脑袋里是不是立刻就冒出很多念头？我是不是哪里做错了？他是不是对我上次的报告不满意？他是不是在生我的气？我该不会被裁吧？然后接下来的2小时你坐立不安，工作效率下降，心情跌到谷底。结果呢？后来你一问才知道，主管只是早上没睡好或者肚子不舒服，跟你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但你已经在心里承受了2个小时完全不必要的压力。这就是典型的把想法当成了事实。我们的大脑是一个永不停歇的故事机，它每时每刻都在根据有限的信息编出各种各样的故事。问题在于大脑编故事的能力太强了，而且它编出来的故事感觉太真实了，以至于我们几乎从不怀疑它。那个人一定不喜欢我，这次我一定会搞砸，他们肯定在背后说我。这些想法感觉起来就像是真的，就像已经发生的现实，但我们忘了，它们只是我们脑子里的一阵电信号，只是我们自己编的剧本。情绪稳定的人完全不是这样，他们深刻地知道一件事，想法只是想法，想法不等于事实。想法就像胃会分泌胃酸一样，大脑会分泌想法。有些想法是真实的，但很多是被扭曲的、夸大的，甚至完全虚假的。所以他们不会轻易相信自己的每一个念头，而是会退后一步去审视它、验证它。打个比方，想法就像手机里的天气预报 APP， 它说明天要下暴雨。很多人一看到这个预报，就像已经被淋湿了一样，开始焦虑，取消行程，心情变差。但那个情绪稳定的人，他只把这句话当成一个预报来看。哦，他说明天下雨，但真的会下吗？不一定，也可能只是阴天。那我就带把伞放在包里好了。不下雨也没损失，他不在这个想法上消耗多余的情绪。再来看一个你我都能感同身受的场景。明天你要在一个重要的会议上做报告，你躺在床上准备睡觉，然后你的大脑开始它的表演了。它开始播放一部叫万一搞砸了怎么办的片子。万一我上台脑子一片空白怎么办？万一 PPT 打不开怎么办？万一他们问的问题我答不上来怎么办？被大家笑话怎么办？这些念头像瀑布一样冲下来，让你心跳加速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但请你冷静1秒，这些让你害怕的东西，它们现在是什么？它们只是想法，是还没有发生的事情，是你脑海里的剧本，是你自己在吓自己。你的大脑把未来一个可能的分支当成了已经发生的现实。那个情绪稳定的人会怎么做？他也会躺在床上，他的大脑也会播放类似的恐怖片，但他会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有意思，我的大脑又开始帮我预演最糟糕的情况了，这是在试图保护我。谢谢你大脑。但是请注意，这只是我的想法，实际会发生什么只有到明天才知道。我现在需要做的不是跟着这些想法一起恐慌，而是睡个好觉，让我明天有更好的状态去应对任何情况。你看，他和他的想法之间拉开了一段安全的距离。这里有一个你可以不断问自己的问题，我现在所相信的这个东西，它是事实还是我的想象？主管皱眉，这是事实，但主管在生我的气，
这是你的想象，是你的解读。股票跌了，这是事实，但我的人生要完了，这是你的想象，是灾难化的思维。当你开始这样问自己，巨大的自由就会慢慢出现。因为我们生活中绝大部分的压力和焦虑，并不是来自那个客观的事实，而是来自我们对那个事实的解读。同一件事，换一个角度去解读，就可以是天壤之别。怎么练习这个能力？很简单，每当你感到不安或愤怒的时候，马上问自己，我现在认定的这些事实有多少是真正发生过的？有证据吗？还是它只是我脑子里的一个想法？你仔细想一想，那个让你夜不能寐的担忧，在过去真正发生过几次？绝大多数时候你会发现真相是那么平淡无奇，而你脑海里上演的是一部自己导演的大片。好，到这里我们看了3个习惯：区分反应与回应，观察情绪，分离想法与事实，这些都在帮我们构建一个更稳定的内心。但是如果我们不去解决另一个根本问题，前面所有的功夫都可能被悄悄消耗掉。这个问题就是我们把能量花在了哪里。第4个习惯是，他们几乎不把能量花在那些无法控制的事情上。我们来实话实说，你回想一下你的一天，有多少次你在为一些根本改变不了的事情感到压力？天气太差了，路上堵死了，某个人的性格就是那样，大环境不好，这些事情哪一件是你能控制的？你能命令雨停下来吗？你能瞬间改变另一个人几十年形成的性格吗？你不能，完全不能。但我们却常常为这些事情烦恼好几个小时，甚至好几天。我们对着天气抱怨，在背后议论别人，看着新闻焦虑。这就像你站在海边，对着海浪发火，命令他们不许冲过来，海浪会理你吗？不会。你只是在白白消耗自己的心力。那些情绪稳定的人，他们的大脑里有一个很高效的过滤器，任何一件事进来，第一反应就是问自己，这件事我能改变吗？如果答案是不能，他们会在几秒之内就接受它，放下它，然后立刻进入下一个问题。好，既然这个我改变不了，那么在目前这个情况下，我能做的一件小事是什么？打个最简单的比方，下雨了，你没带伞，一般人会怎么做？他仰头看天，一脸厌烦，烦死了，为什么偏偏在我出门的时候下雨？他的心情坏了。但雨还在下，而情绪稳定的人呢？他看看天，下雨了，然后他选择要么找个地方躲雨，要么去便利店买把伞，要么就干脆在雨里走一走，然后告诉自己下次记得看天气预报，就这么简单。谁更轻松？显然是后者，因为他只专注于自己能控制的部分，自己的选择和行动。在职场上，这个习惯尤其珍贵。主管做了一个在你看来不太合理的决定，一般人的反应是什么？加入同事们的抱怨，这合理吗？这个决定太蠢了。然后花一整天在这份不平里能量耗光。但冷静想一想，你能改变主管的想法吗？大概率不能。你能改变公司的决策吗？不能。那你剩下的还有什么？只有你自己能做的事。那个情绪稳定的人在听到这个决定后也会有不同意见，但他不会在抱怨上花时间，他的大脑会切换到，好吧，这个决定我不认同，但既然定了我改变不了，那么在这个新的框架下，我能做到的最好结果是什么？然后他开始研究替代方案，做准备，动起来。几个月、1年之后，这种思维习惯的差距会把2个人送到完全不同的地方。一个人原地抱怨，另一个人一步一步往前走。这里有一个很简单的公式，生活中所有的事情只分为2类，我能改变的和我不能改变的。对于那些我不能改变的，我选择放手，不在上面浪费1秒钟情绪。对于那些我能改变的，我才投入能量去行动。就是这样。怎么练习这个习惯？
每当你有压力的时候，问自己，这件事我能改变吗？如果答案是不能，请你在心里做一个放下的动作，然后问，那现在我能做的是什么？立刻去做一件很小的事，就这一招，你生活中一半以上的压力就会像灰尘一样被抖落。好，现在我们知道了，要把能量从不可控的事情上收回来。但是收回来之后投向哪里呢？仅仅是投向可控的事情就够了吗？那些真正稳定的人还有一个更宏大的视角。第5个习惯是他们拥有一种很宽阔的大局观。什么是大局观？就是我们大多数人总是死盯着眼前的那一点事。今天被说了几句，感觉天要塌了；这个月业绩不太好，感觉人生完了；被朋友放了鸽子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我们把所有的感官和情绪都囚禁在当下这个小小的牢笼里。但那些情绪稳定的人，他们的思维正好相反，他们会习惯性的退后一步。想象你在看一张地图，普通人把地图放到最大，眼睛里只有自己脚下这一条街，这一栋楼，所以这栋楼的一砖一瓦都显得巨大。而情绪稳定的人，他把地图缩小，缩小再缩小，他不仅能看到自己脚下的楼，还能看到整个城市，整个国家。他会问自己一个问题，现在这个让我痛苦的瞬间，在我整个人生版图里处在哪个位置？1年之后这件事对我还有多重要吗？打个比方，想象你在爬一座很高的山，半山腰的时候你被一块石头绊倒了，膝盖磕破了皮，很疼。那一刻你觉得这块石头简直是世界上最可恶的东西。但当你忍着痛，终于爬到山顶，站在山顶往下看，你还看得到那块石头吗？看不到了。你的视野里只有山川和云海。那块让你火冒三丈的石头已经变成了一个看不见的小点。那些情绪稳定的人，就是那个努力让自己站在山顶上的人。他知道自己此刻摔倒了很疼，但他也知道放在整个旅程里，这只是一个很快就会被遗忘的小插曲。来看一个很现实的场景，公司里你没得到晋升，你旁边的同事升了。一般人遇到这个心态会垮掉，我不被认可，我没用，我没有未来了。那个晋升失败在他眼里就是职业的全部。但拥有大局观的人会怎么想？他会说，这次没上去有点可惜，也说明我还有不足。但我今年才30多岁，我的职业生涯还有好几十年要走。这次没成，只是这条长路上的一个小节点。我可以利用这1年多补短板，准备得更充分。1年后、2年后，结果自然会不一样。同样一个失败，因为看地图的尺寸不一样，一个人感受到的是泰山压顶，另一个人感受到的只是一粒沙的重量。这里的关键是时间轴。普通人的时间轴很短，只看到今天、这周、这个月，所以每一个得失都像是生死抉择。而情绪稳定的人，他的时间轴很长，他看的是5年、10年，甚至一辈子。他知道人生是一场马拉松，不是短跑。今天慢一点，摔一跤，喝口水都没关系。方向对了，持续往前走，总会到达。一个项目搞砸了，不代表职业生涯结束；离开一家公司，不代表人生完了；被一个人拒绝，不代表你就不值得被爱。这些都只是长长地图上的一个小点。怎么练习这个习惯？下次你压力大的时候，停下来问自己3个问题：1年后，这件事对我还重要吗？5年后呢？10年后呢？你会发现生活中99%的烦恼答案都是不重要。那既然1年后都不重要了，你现在何必把自己搞得寝食难安？把你眼前这件事画在你的人生画布上，当成一个小点来看。当你把视角拉远，你的画布如此广阔，有足够的空间去容纳任何一笔或好或坏的涂鸦。这样一想，每一件小事都会变得不那么沉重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学会了回应而不是反应，观察情绪，分离想法与事实，专注可控之事，
拉长视角，我们已经有了一个稳定的内核，但这一切运作都需要能量。最后一个习惯，也是最核心的之一，就是管理好自己的能量。为什么有些人明明跟你一样忙碌，甚至比你更忙，但他看起来总是从容，精力充沛，而你却觉得自己像一块被挤干的海绵，还没到下班就已经精疲力竭，只想躺着不动。差别就在于能量管理。大多数人是怎么使用能量的？从早上一睁眼，能量阀门就开到了最大。刷手机，看群消息，看新闻，比较，担心，焦虑。大脑就像一台没有关机键的电脑，无数程序在后台同时运转，疯狂消耗电量。等到真正需要处理重要事情的时候，你的能量账户已经亮起了红灯。情绪稳定的人对待自己的能量，就像一个精明的管家对待银行里的存款，他很清楚每天的能量额度是有限的，用1分就少1分，所以他会很谨慎地规划这件事。值得花能量吗？重要的能产生价值的事，他全情投入；不重要的、无聊的、毫无意义的消耗他一毛不拔。再打个比方，能量就像手机电量，普通人早上出门满电，然后开着蓝牙 GPS， 后台挂着10几个 App， 屏幕亮度最高，时不时点亮看一下消息，到中午只剩 30%， 开始焦虑充电。而情绪稳定的人呢，他会关掉不必要的后台，把屏幕亮度调成自动，只在需要时才打开应用，所以他到下午下班还有 60% 的电，足够处理真正重要的事。来想象一个日常场景，上班挤地铁，有人狠狠踩了你一脚，崭新的写上一个大黑印，对方连句对不起都没说就走了。普通人会立刻火冒三丈，然后在接下来10分钟里在心里骂对方，能量就这样白白流走了。而情绪稳定的人呢，他也会疼，但他会想，算了，他可能真的很赶时间，地铁这么挤，难免的，3秒钟之后他就忘了。他的能量一滴都没有流失。谁到了公司之后状态更好？显然是后者。这里的核心是一个词，选择。不是所有事情都需要回应，只对那些真正重要的，能让你人生变好的事情投入能量，其余的就让它像风一样过去就好。那么如何管理能量？很简单，就3步。第一步，每天开始时问自己，今天我要把我的能量花在什么地方，定好优先级。第二步，带着温柔的好奇心观察你的能量都流向了哪里，不是评判，只是观察。比如刷了半小时短视频之后，你是感觉更充实了还是更疲惫了？和某位朋友聊完天，你是觉得轻了还是像被抽空了？这些不是错误，它们只是信号，它们告诉你哪些事为你充电，哪些事让你耗电。你不需要消灭后者，只需要在能量不多的时候，有意识地把注意力留给前者。第三步，充电。你不能只消耗不补充，高质量的睡眠、运动、做喜欢的事，安静地坐一会儿，或者只是散步，这些都是你能量账户的存款。好了，6个习惯，6把钥匙，我们已经全部解锁了。现在让我们做一个安静的总结。第一，不反应而回应，在刺激和动作之间插入一个暂停，做出对自己最有利的选择。第二，观察情绪而不是被它淹没，在心里养一个安静的观察者，把情绪当成数据而不是敌人。第三，区分想法和事实，清醒地知道你脑子里的念头大部分只是大脑编出的故事，不等于现实。第四，只专注于你能控制的事，不能改变的放手，能改变的投入行动。第五，练习大局观，拉长时间轴，知道你此刻的痛苦放在漫长的人生地图上只是一个很小的点。第六，管理你的能量，只在重要的事上花能量，找到哪些事偷偷消耗你，也懂得如何补充自己。这6个习惯说起来不复杂，但知道和做到之间
隔着一整个需要练习的距离。真正改变人生的，不是今天听了多少道理，而是从明天开始，你愿意做的那一个小小的练习。所以不要想着全部做到，我们一个一个来。第1周只做这一件事。每当你感到烦躁或生气时，先深呼吸3秒钟，然后问自己，我现在怎么回应对我最有利？第2周，在深呼吸的基础上，每天问自己3次，我现在感受到什么情绪，然后精确地命名它。第3周，当你感到不安时，问自己，这是事实还是我的想象？你会发现90%让你痛苦的东西都只是你的想象。就这样一个一个练，不知不觉中你的反应模式会悄悄改变。曾经让你暴跳如雷的事，现在你只会微微摇摇头；曾经让你彻夜难眠的担忧，现在你只会觉得它有点远。到那个时候，身边的人可能会惊讶地看着你，心里想，哎，这个人怎么变得这么稳了？但你知道，这不是天赋，不是魔法，这是你一点一点练出来的肌肉，是你在心里慢慢养出的一个习惯，那就是你未来会成为的样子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接近尾声了。如果今天的内容让你在看待自己和世界的方式上多了一个新的、更温柔的角度，那我的目的就达到了。但我更想做的不是单方面的讲述，而是听到你的声音。所以我想在评论区请你分享一件事，你有没有属于你自己的让内心稳定下来的小动作？或者今天这篇文章里有哪一句话让你感觉被轻轻接住了？不用是完整的道理，哪怕只是一个词、一个画面都可以。我会在评论区静静地看，因为每一个人稳定自己的方式对其他人来说都是一份很珍贵的样本。我们一起练习，一起成为那个在风雨里也能安静站着的人。那么，我们下一次探索再见。